中新网9月1日电，据外媒报道，美国联邦参议员麦卡伦的追悼仪式在亚利桑那州议会举行后，其灵柩在8月31日一早被送往首都华盛顿。当天，众多政要出席了在美国国会大厦举行的大型追悼活动。麦卡伦106岁高龄的母亲也出席这场活动，与儿子道别。当天，麦卡伦的母亲罗宝塔 Roberta McCain 乘坐轮椅出现在国会大厦，这是他在麦卡伦的追悼仪式中首次露面。活动开始前，美国副总统彭斯上前抚慰罗伯塔。彭斯是当天到场的级别最高的官员，总统特朗普并未获邀参加追悼活动。他当天下午飞往夏洛特维尔参加一个筹款活动。特朗普团队的其他高级成员，包括高级顾问凯利·康奈威以及司法部长萨申斯、国防部长马蒂斯都出席了活动。国会的全体议员都到场。约翰·麦卡伦，中新社记者张伟社。彭斯在致悼词时高度赞扬了麦卡伦的一生，他也特别强调是总统特朗普命他站在那里，总统让我代表这一伟大国家来这里表示敬意。他说，参议院多数党领袖麦康奈尔当天致辞称，我们聚集在一起悼念这一巨大损失，并庆祝他精彩的一生。众议长瑞安在麦康奈尔之后发表悼词，他说，约翰麦凯恩值得我们以他想要的方式纪念他。当地时间2018年8月25日，美国华盛顿、美国白宫、国会大厦降半旗哀悼参议员麦凯恩去世。追悼活动最后阶段，麦凯恩的遗孀辛迪·麦凯恩率先上前触摸麦凯恩的灵柩，与他做最后告别。之后，家人和朋友鱼贯上前。8月31日的四人追悼活动结束后，于下午2点开放公众瞻仰。麦卡伦的葬礼仪式定于9月1日在华盛顿国家大教堂举行。届时，美国前总统奥巴马、小布什都将致辞。特朗普不会出席葬礼仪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